我们的车辆在使用了几万公里一段时间以后呢，我们刹车盘和刹车片的那个位置呢，都会传来叽叽叽、咕咕咕、咔嗒咔嗒之类的各种各样的异响。而在新车的前几万公里的时候，这个声音呢基本听不见。然后我们到了 4S 店，到了修理厂，要不就是给我们的刹车片做打磨，刹车盘做打磨，还会告诉你这个声音啊就是正常的，没有办法来解决。所以我们车主心里面对这个事情是不是总有各种各样的疑问呢？甚至怀疑是不是这个车的质量问题。今天呢，我们就来摆一摆这些各种叽叽咕咕咔嗒的声音是什么原因，我们怎么预防。首先呢，要强调一点，不管你的刹车系统发出任何的声音，比如说踩刹车响、不踩刹车响、高温响、低温响，只要是响声，我们必须到 4S 店或者是修理厂去检查我们的刹车片、刹车盘以及其他的零部件有没有损坏，有没有故障隐患。这是你必须要做的，而不是对刹车系统的响声，这是正常的，这是小问题，来忽略掉这个重要的安全节点。其次呢，就该开始给大家讲刹车系统异响的来源以及处理方式。第一，刹车盘的磨损带来的异响。当我们的刹车盘使用了几万公里、10万公里以后呢，都会出现磨损。在磨损的这个过程当中啊，它不是全平面的磨损，而是和刹车片的摩擦块接触这个部分磨损，所以呢，就会明显的出现一个台阶或者是一个槽。当刹车系统工作温度上来的时候呢，我们的刹车片的摩擦块的膨胀系数和我们刹车盘的膨胀系数不一样。这种情况下呢，就会导致刹车片的摩擦块的边缘和我们的槽呢产生热车响、冷车也响的情况。这种响声呢，主要是不踩刹车的时候带来的，而且呢是高频尖锐的异响。那么出现了这种异响情况呢，我们可以通过摩擦块的边缘看到非常亮的像镜子一样的异常摩擦的情况，打磨刹车片的边缘或者是刹车盘起槽的部分呢，就能杜绝这种异响喽。第二，刹车片和刹车盘它们双方之间的配方不一致，导致在高温情况下膨胀系数或者是变形技术的不一致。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刹车的摩擦块和我们刹车盘的平面的结合呢，就会出现结合一部分不结合一部分的情况。那么在高温或者是低温的情况下呢，就会出现轻微踩刹车呢尖锐的异响，那么重踩刹车呢会出现咕咕咕的这种异响。这种情况呢，一般就是刹车片和刹车盘的配方不一致，或者是刹车片或者是刹车盘在高温以后导致它本身表面产生了钙化硬化的现象而导致带来的。这种情况呢，只能通过更换刹车片和刹车盘呢才能解决这个问题。第三呢，刹车片的回位不好而带来的异响。回位不好怎么理解呢？我们的刹车片呢是通过刹车分泵推动刹车片向刹车盘靠拢，抱紧以后实现摩擦的效果而取得的制动结果。那么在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刹车分泵的回位不好，还有一个重要的零部件叫导向销，它负责的是另外一面的刹车片的正常回位。如果导向销润滑不足，或者是我们分泵的活塞润滑不足，这两者都会出现踩了刹车以后它回位不到原有的位置，那么就让刹车盘和刹车片呢还有轻微的接触。这种时候呢，就是放了刹车出现了尖锐摩擦的这种异响，一般呢就要考虑刹车分泵的活塞和导向销的润滑是否足够，回位是否好的情况。那么解决这一问题呢，对导向销进行润滑处理，对刹车分泵进行保养，就能解决这种异响问题。第四，刹车报警片带来的异响。我们一部分的刹车片上面呢带有这种钢片式的报警片，当刹车片的摩擦块磨损到极限的时候呢，这个报警片呢就会和我们的刹车盘接触，产生尖锐的异响声来告诉我们刹车系统需要更换刹车片。所以异响的来源我们分辨不清楚，在节目一开始的时候呢，我就告诉大家，只要刹车系统有异响，必须到修理厂和 4S 店检查，判断异响的原因是故障还是报警，还是确确实实是刹车系统有病害。第五，当我们车辆正常行驶的时候呢，没有咔嗒的异响，但是一旦倒车一踩刹车的时候呢，就有咔嗒的异响。与此同时呢，我再往前进，再踩一脚刹车呢，又有咔嗒的异响。那么我继续前进，这个异响就消失。这种声音呢，主要是来源于刹车片的铁背板在卡钳内部的运动而带来的。比如说我们的刹车片位于低的位置，我们车辆在前进的过程当中一踩刹车呢，我们的铁背板就产生运动，咵就往前走，这个时候呢就撞击到了卡钳，就出现了这种咔嗒的声音。反之亦然。这种情况呢，可以判断是否是刹车卡钳有磨损，或者是刹车片的铁背板有磨损而带来的间隙过大产生的这种声音。这是一种相对正常、相对合理的现象，并不对刹车系统带来任何的安全隐患。第六，刹车片的行业制造标准的要求而导致了刹车系统容易产生异响。这个故事给大家讲一讲。现在我们很多的车主朋友不断的标榜自己的车质量好，经常说我的车开了10几万公里，我的刹车片还没有更换，还厚得很。
那么我问你一句，刹车片厚倒是厚了，刹车盘的磨损大不大呢？而在2010年以前，我们汽车维修行业更换最多的是刹车片，它的更换里程大致呢，也就是1万到5万公里之间呢，必须更换刹车片，而更换刹车盘呢，数量就非常小了，因为那个时候的刹车盘的磨损很小。那么出现了2种截然不同的情况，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1990年来了，整个世界的刹车片的制造标准呢，有了一个很大的变化，就是刹车片摩擦块的配方里面呢，要降低石墨的比例，禁止使用石棉，而石墨和石棉呢，都是让我们的刹车片相对比较软，容易和刹车盘产生较大或者是非常好的摩擦力的主要成分。如果禁止使用或降低使用了这2种成分呢，我们刹车片的摩擦块呢，就只能往硬的方向去发展了。那么刹车片的摩擦块硬了以后，它和硬的刹车盘呢，就不能产生良好的摩擦力，也就形不成良好的制动效果。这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只能把灰铸铁的刹车盘的含碳量不断的在降低，让我们的刹车盘变得更软，让刹车片盘的配合呢，取得更好的摩擦力，满足车辆设计的制动要求。所以呢，刹车盘变软，刹车片变硬，那么刹车片呢，就从原来的能够在2万到5万公里之间更换，变到了今天的甚至10多万公里以上都不需要更换。而以前很难更换到的刹车盘，因为配方的改变呢，它就变得很软，基本上呢，使用个10万公里左右，它也必须要更换。这就是汽车行业刹车片制造标准的变化，而带来实际上产品在现实运用过程当中产生的变化。那么因为刹车片做硬了，它很难去适应刹车盘经过磨损以后产生的变化，所以在新盘新片的前几万公里呢，我们的刹车系统很少出现异响。比较典型的是我们的凯迪拉克，它的新盘新片都能产生非常严重的尖锐的异响，这就是片太硬，盘也太硬带来的情况。所以大家去 4S 店去问我的刹车异响的时候呢，很多时候都告诉你这个是正常现象，除了打磨以外没有其他的方法。当然打磨能解决一部分问题，因为刹车片材质硬，刹车盘材质软的原因，这种异响呢会伴随着我们的刹车片盘磨损了几万公里以后而一直存在。当产生异响呢，刹车片盘它的制动效果还在，所以今天我们制动系统的异响，很多 4S 店和修理工会告诉你是正常的。这也是我们的车主朋友们在确认了没有故障隐患以后，相对或者是必须要承受的一种车辆设计的弊端，或者是为了环保而付出的代价。关于这一条视频内容呢，我知道会有很多人同意，也会有很多人不同意，但是你同意也好，不同意也好，在实践当中，大量的车辆在使用了几万公里以后，频繁的出现这种问题，无法解决，我能给到大家的帮助和解读仅此而已。